到了一个快递，我现在准备过去拿。我来导航一下。准备出发，请行驶到318国道，全程1.2公里，大约需要4分钟。刚刚去拿快递就到了一个，我先看一下这个，到了一个可以在车上做饭的电饭煲，就这个，拆开看一下，哇，是这样的，看是这样的，这个可以煲粥、米饭、煲汤、蒸煮。保温，功能还是蛮齐全的，还送了一个洗这个锅的。哦，它这个是直接车上直接插到这个点烟口的，你看，直接插到这个点烟口就可以煮饭了。这个比较适合我们这种就是自驾游的，很不错。还有一个勺子，这个是什么？哦，还送了一个餐具，勺子、筷子还送了，哎，这个还不错。我现在先把饭做好，这电饭煲我是第一次用。这个珍珠蛋饼。一个人吃不到，一个人就吃这么一点点好了。米饭。接下来我就要自己做饭了。请沿318国道继续行驶20公里。请注意急转弯。今天晚上还是睡在山里面，从这个巴塘到芒康这一段路，然后路况不是特别好。在这里呢，附近有很多农民工，所以呢，也不用担心什么。现在我吃饭了，这是我第一次在这个车里面做的饭。你看这个饭基本上都做熟了的，但是没有菜。本来我是想炒菜的，但是今天晚上走得太晚了。然后天黑了，我就没有做了。明天起来的时候，明天中午的时候，我再做一顿好吃的。吃饭了。天哪，从来没有觉得米饭这么好吃过。